各位好，我是于谦，又来跟您聊天了啊。这季签到刚开播的时候，聊了一集这个东北神兽，这马猴子，是吧？节目最后刨了个坑，刨什么坑呢？说打算回头啊，有时间再聊聊东北人说的这个猫驴子到底是个什么物件。节目播了以后呢，好多东北的朋友留言说，东北人说的猫驴子应该就是阿凡提骑的那种驴，小毛驴儿，只不过说是东北人说话带口音，把毛给念成了猫，这么着才有了猫驴子这么个说法。驴脾气它倔呀，是吧？东北那嘎达谁平常要是老爱耍三清子二愣子，干梗倔脏，属四季豆的油盐不进，周围的街坊邻居私底下没准就得有个议论，这人呢跟猫驴子似的，没事别招他啊，跟街上碰见绕着点走，好鞋不踩臭狗屎，跟他你犯不上。于谦在这儿先得感谢啊这些朋友们的参与。咱们这节目呢是个聊天节目，讲究的是我有来言您有去语，一说一乐的事儿，大伙儿图的就是这么个热闹。东北人说的这猫驴子呀，我觉得不见得真的就是驴。为什么这么说呢？因为不是所有的驴都有资格叫毛驴。毛这个字儿啊，在汉语里边有小的意思，比如河沟里的那种野生的小虾面，南方好多地方就管它叫毛虾。驴的品种不一样，身的大小也不一样啊，就跟自行车似的，有双梁锰钢28加重的那个大车南车啊，也有24的那小昆车，是吧？要是小孩骑的那童车的话，那就更小了。那么毛驴专门指的那种小号的驴，腿短个儿矮，骑驴的人恨不得稍微一欠脚一抬屁股就能坐到驴背上去。那么有的品种的驴呢，天生就个儿大，就拿陕西来说吧，当地特产的驴叫关中驴。关中驴说句邪性点的话啊，身量长得比南方有的马都大，这种驴它就不能叫毛驴。再者说东北人嘴里的这几样神兽，像什么熊瞎子呀、马猴子呀、傻狍子呀，那可都是野生动物，深山老林里边的东西。家里养的拉磨的驴愣要往这圈子里边扎，它不协调不是吗？那么有朋友就问了，谦哥，东北人说的这猫驴子要不是驴的话，它到底是个什么玩意儿呢？这事儿啊，我闲着没事瞎琢磨，咱们瞎聊啊。海阔天空嘛。老百姓过日子说的大白话，有时候其实挺讲理的啊。用这话说叫话糙理不糙。猫驴子前头为什么非得加个猫字儿？猫平常都是吃肉的，属于肉食动物。那么驴前头加个猫字儿，意思可能就是想告诉您说，这种驴不是吃素的，它吃肉。那位说了，驴有吃肉的吗？那么真要吃肉的话，它是爱吃酱牛肉啊，还是爱吃扒猪脸啊？要不来一个荤素搭配，保定驴肉火烧，它吃吗？您得别抬杠啊，别着急啊，容我慢慢讲。老北京人啊，赶上孩子不听话，晚上跟被窝里瞎折腾不睡觉，一般都得这么吓唬两句。折腾什么折腾？赶紧的闭眼，再折腾回头马虎来了啊，把你逮走。马虎之前咱们节目聊过啊，指的就是狼的意思，一样都是哄孩子睡觉吓唬小孩，差不多的说法放到河南就得这么说了，再折腾回头山混子来了啊，把你给逮走。山混子河南老百姓又叫驴头混子，正名叫驴头狼。驴头狼您琢磨啊，您咂摸这滋味，是不是跟这猫驴子稍微能沾上点边呢？咱们再说湖北有神农架，神农架里边住着野人。神农架野人也算是80年代末90年代初社会上特别热门的一个事儿。1976年中科院还特意组织过科考队进神农架找野人。90年代以后呢，有个事儿
啊，慢慢后来呢也没有什么人提了。眼下您去神农架旅游，还能看见一块大石头，上头刻着5个大字野人目击地。80年代科考队跟神农架里边找野人的时候啊，当地老百姓告诉他们这么一个事儿，说是神农架呀，不光能看见野人，还能看见一种狼。这种狼啊，8成可能大概其是跟驴串种了，能不能串咱不知道啊，反正就这么个传说，说身上长得跟狼似的，那大小颜色都差不多，脑袋呢像驴啊，张嘴叫唤的时候也像驴啊啊啊这么叫，哈哈，大伙管它就叫驴头狼。驴头狼平常跟神农架里边猫着，吃各种别的动物，连老虎都惹不起它。实在逮不着小动物的时候，啃树皮、嚼草根也能凑合。10天半个月瞅冷子，没准还下山溜达溜达，偷这个农民家里养的牲口吃。什么地方要是有消息说谁谁谁家养的猪没留神，半夜让驴头狼给掏了，哎，这一大片孩子小孩那用不着大人说，肯定是老老实实跟家待着，夜里头都不敢出门撒尿去。不光是湖北神农架，秦岭、大别山、太行山那些有原始森林的地方都能看见驴头狼，就是叫法不一样。刚才咱们说了，河南的老百姓管驴头狼叫驴头混子、山混子，还有的地方管这东西叫驴头豹、马老虎、狗头虎啊。那么东北人说的这猫驴子可能也是差不多的意思。驴头狼这个事儿跟神农架野人一样啊，您要是说它没有吧，全国各地到处都有老百姓传，到处都有人说自己亲眼看见了啊，我看得真真的。您要说它有吧，直到现在甭说活物啊，连张照片都没有，还不如尼斯湖水怪靠谱呢。古生物的专家知道这个事儿以后，研究了研究，说是驴头狼这种动物啊，要是真有的话，没准跟现在的马、驴、骡子什么的是亲戚。哎，那位说了，马吃草，狼吃肉，那差着10万8千里呢，我估计都出了5福了，是吧？这俩人能有什么亲戚关系？哎，这个事儿您要是有功夫，可以去我们德云社老天桥，就那旗舰店对面自然博物馆里边搂搂去。自然博物馆里边有一张马的进化图啊，还能看见一套原始马骨头的那个化石。按进化论的说法，马的老祖宗长得跟狗差不多，食性也差不多，荤的素的都能对付2口。养过马的人都知道这么句话，怎么句话呢？就是好草铡3刀，无料也长膘啊。就给马吃的草，尤其是干草啊，必须先得拿铡刀给它铡碎了，越碎越好，不能整根喂。哎，这地方特别考验这个饲养员的耐心和细心。您要说我图省事儿，我整根干草不铡，直接就让马吃，吃到肚子里，时间长了，乱七八糟的纤维一打结一拧扣啊，拧成一个了，就闹这个肠梗阻，弄不好就把马的这命给要了。为什么呢？马这种动物跟大熊猫这差不多，原先都是吃肉的，后来换口改吃素了。那么消化功能呢，没有牛羊这些正根正派吃草的动物那么强，素的东西吃下去它不容易消化，所以养马的人手必须得勤快啊，草铡的越细越好，等于是提前帮马消化了一遍。马的老祖宗吃肉这事儿不是我瞎说啊，东北大兴安岭里边的那个鄂伦春族原先有这么个风俗，冬天骑着马进山打猎的随身得带一大口的肉干，赶上大雪封山，实在没咒念了，找不着干草的时候，人吃肉干，马呢也可以跟着吃肉干啊，当然不能没完没了的吃啊。哈，鄂伦春猎人骑马吃肉，连着最多只能吃3天，算是临时救急，
吃到3天头上，甭管怎么着也得想辙给他来口素的，要不然的话马就扛不住了。2007年沈阳那边还出了个新鲜事儿，也是马吃肉啊，大概那意思就是说，沈阳郊区有位农民老大爷，家里养了匹枣红马，母马。这匹马平常也没有什么特别的地方，该吃草吃草，该拉车拉车，还下过一回小马驹儿。唯独有一节，就是每回老大爷他们家改善生活啊，说炖鱼啊，炖个肉啊，这时候这马都挺激动啊，好像特别高兴的那么个意思。老大爷他们家除了马，还养了头猪。农民养猪，家里每天剩饭剩菜、刷锅水什么的，那就不能糟践啊，那里边也有营养啊，这攒在一块儿给猪吃。话说有这么一天，老大爷家里办喜事儿，吃席啊，剩下的这油水挺大，老大爷弄了满满一桶，打算给猪送去。拎着这猪食啊，走到半道上，老大爷临时有事儿，着急出门，顺手就把这装猪食的这桶啊搁到马棚里了。心里想着，反正这马它怎么能吃这个呢？是吧？这个马吃素啊，猪食里边油水那么大啊，你说倒找钱马也不吃啊。这让他帮忙先看会儿，等办完事儿我再给猪送去。没想到办完事儿回来一看，桶空了。嚯，里里外外舔得倍儿干净，马跟那儿站着正咂摸滋味呢。看见主人回来了，前蹄跑2下地，呼儿还叫2声，意思大概说光给汤喝呀，这玩意儿不解馋呐。赶紧的给我炒俩硬菜去。老大爷一看这意思，家里现成的酱肉啊，也是好奇啊，真的就给马整了一块。嚯，3斤高高的，5花3层，有肥有瘦。这马您甭看还挺讲究，肉皮不爱吃，嫌嚼不动，瘦肉也不爱吃，嫌太柴塞牙，专挑肥的地方下嘴。嚯，吃的大肥肉，吃的美了，吧唧吧唧的，还直吧唧嘴儿，打俩响鼻儿，保不齐还想来一句翠花上酸菜。这倒没有啊，反正吃肉吃挺欢实。你说猴在往人那儿变的时候，不光是变成现在的人，还变出来好些乱七八糟的分支儿。马的祖宗变成马的时候也是这么个路数，主流的啊，可能变成现在吃草的驴呀、马呀、骡子什么的了。那么非主流的呢，就变成吃肉的那个驴头狼了。物竞天择，适者生存，这句话您都知道吗？非主流的动物跟一般的地方存不住身，只能找犄角旮旯的地方猫着。神农架有大熊猫，有金丝猴，再往邪乎点说有野人，有驴头狼啊，都是这么个道理。回头您要是有机会去神农架旅游，当地好多老百姓没准就能告诉您说啊，说这神农架里边不光有野人啊，还有驴头狼，还住着一种特别的老虎啊，叫过山黄。普通的老虎黄底儿黑花，身上带条纹。那么过山黄呢，这个长得比普通老虎说大好几号，身上的毛啊黄的多，黑的少，差不多就是这个纯土黄色。上牙床子上长着2颗獠牙，这2颗獠牙特别长，露在嘴外边。就这种老虎啊，跑得比这普通的老虎快，跟这山里碰见，忽悠一下子，当时闪的就没影了。反应稍微慢一点的人根本就看不清楚眉毛鼻子眼儿啊，只能看见一道黄光，所以得了这么个名叫过山黄啊，又叫老八子。过山黄按科学的说法啊，据说是好几百万年以前有种远古时候的老虎叫剑齿虎，它留下来的后代。这种老虎眼下跟别的地方都灭绝了啊，唯独神农架里边说还能看得见。要是按中国传统文化的说法，过山黄就是一种特别厉害的老虎，叫彪。彪形大汉的彪啊，在东北的话里边也算是一句特别文明的骂人话啊。比方说身边的亲戚朋友一时智商不在线，干了什么缺心眼的事儿了，东北人就可以说这么一句：你咋那么彪呢？啊，瞧你这彪样
彪这个字儿在古汉语里边指的是母老虎每回生小老虎生的第3只崽儿，老三。南京方言里边管一户人家兄弟姐妹里边行3的那孩子叫老八子，就是打这儿划过来的。小猪佩奇，好多朋友都喜欢看。佩奇是老母猪生小猪的时候最后出来的那只，老北京管这只小猪叫窝老又叫小电窝。窝老呢天生体质差，生下来不容易养得活，养活了呢也不容易长得大，光吃食不长肉也不长个，一辈子老那么大。彪就是小老虎里边的电窝民间传说母老虎一次最多只能养大2只老虎，所以每回生小老虎最多也是生2只有的特别例外的情况，没留神弄岔劈了才能生出来这第3只。母老虎原先就预备了2只小老虎的材料第3只呢算计划外，那就只能对付着养瞎凑合。前2只小老虎都是黄底黑花，生到第3只的时候呢，黑墨水没了各种材料也都不够了，所以这彪身上的毛就是黄的多黑的少墨没了个儿长得没有前2只小老虎大还缺斤短两，不够分量。那么智商呢好像也差点意思，看着就不那么灵光。动物跟人的心里不一样，母老虎一看他们家这老三这意思不好弄，干脆就舍了，不管了，让他自生自灭去吧我这好钢得用在刀刃上集中精力我得培养那俩条件好的底子厚的呀。那么母老虎计划外的这只彪，那就应了前面说的那句话了，物竞天择，适者生存。一般就是俩极端，要么就彻底窝回去了，要么就是不经历风雨怎么能见彩虹，是吧？过5关斩6将，最后练出来了，比那2只重点培养的小老虎都厉害，成了能吃老虎的老虎。2007几年那会儿，藏獒最火的时候，全国人民差不多都知道这么句话，叫9犬1獒。9犬1獒这句话还有个下半句，就是3虎1彪。现在小学生上语文课都能碰见这么一道，就算是智力测试的题吧。说是一个人带着一只老虎，还有一只羊还有一花盆，划着船过河。船小每次只能带一样东西过去学生就得开动脑筋想辙，怎么才能把这3样东西平平安安都送过去，互相谁也不能吃谁。这道智力测试题呢，最早是南宋那会儿有个叫周密的大学问人编的。周密写了一本杂七杂八的书，叫做《鬼心杂食》。这本书里边就讲了这么个故事，大概意思就是说，母老虎生了仨儿子，最小最厉害的那个就是彪有这么一天，母老虎带着这仨儿子过河，河挺深呢，每次只能背一只小老虎过去。当妈的怕那俩儿子落单回头再让三儿给点吧喽急得脑仁疼，就跟河边那儿想辙。母老虎盘腿坐在那儿，左手2根手指头先跟嘴里蘸了点吐沫再跟头上来回画圈，闭上眼睛打坐想主意。就这时候叮当一声，母老虎有主意了。什么主意就是您都知道的那套路，仨儿子来回倒腾呗，倒腾来倒腾去，归了包堆儿，就是不能让彪跟那2只小老虎掺和在一块儿。那么传统相声有个经典段子叫五宏图又叫罗圈怕。耗子怕猫，猫怕狗，狗怕厨子，厨子怕老妈子，老妈子怕太太说来说去讲的就是万事万物相生相克的这么个道理。彪这么厉害，那么说有没有什么更厉害的动物能吃它呢？还真有。什么动物就是大隋唐里边
啊，山东好汉秦琼、秦叔宝啊，这个从四宝将尚师徒手里头抢过来的那匹宝马良驹，叫呼雷豹。呼雷豹长得到底什么样？这事儿啊，不一样的说书先生说法都不一样。您有功夫可以翻翻评书大隋唐的那个老本子啊，按老本子里边是说法，这呼雷豹大面上长得跟马差不多，只不过就是身上的皮是老虎皮，脚上呢没有蹄子，是4只老虎爪子，脑门上正中间单条骨还长了一根独角，有点洋人说的那独角兽的意思。人脸上有时候能长痦子，呼雷豹的那嗓轴子那块也长了一个大痦子，痦子上有几根黑毛。秦叔宝上了战场，实在打不过别人的时候，就伸手啊挠呼雷豹脖子底下这痦子，拽那几根黑毛。那普通的马叫唤都是嘶鸣啊，那么叫。呼雷豹平常也是这么叫唤，唯独别人挠他这痦子的时候，那就换频道了，嘴里边出那动静跟敲鼓一样。您看动画片《大闹天宫》，您都看过吧？中国神话里边的雷公，赶上下雨打雷，就是跟天上咚咚咚敲鼓啊。电母呢，跟旁边伴奏，夸夸夸夸打岔。哈哈，呼雷豹让人挠了痦子以后，嘴里边出来的那动静跟敲鼓一样，像天上的那雷公打雷，所以得了这么个名叫呼雷豹。普通的马听见这动静，腿一软，哭嚓一下，当时就能趴架。那马趴架了，骑马的将官呢，也就给扔地上了。秦琼、秦叔宝这时候催动呼雷豹溜达过去，抄起这个溪水提炉枪，噗，这么一捅就完了。那么话说到这儿，呼雷豹为什么非得叫豹呢？这事儿您往上倒啊，又是一个传来传去、传走去了的这么个事儿。呼雷豹的正名应该叫呼雷伯，呼雷伯的伯就是那驳斥的驳啊。《山海经》里边有这么个故事，说了很久很久以前，北边特别远的地方有这么一种神马啊，神马可不是浮云了啊，神马叫伯。叫伯的这种马呀，这种神马特别厉害，身上的毛是黑的，一码黑啊，全黑，但是唯独尾巴是白的，嘴里边呢是这个锯齿獠牙，脑门上还长了一根犄角。这种神马跟刚才咱们说的那个驴头狼差不多，怎么差不多？爱吃肉，不光能吃各种小动物，还什么狮子、老虎、豹子什么的都吃啊，那叫海陆空一口闷呐。最爱吃的还就是老虎，人家就好这口，每回跟山里碰见老虎，叫伯的这种神马，嚯，那就乐得跟过年似的啊，嘴里就跟秦叔宝的那匹呼雷豹一样，咚咚咚敲鼓。那老虎听见这动静，当时就动弹不了了，四脚朝天往那儿一躺，把肉最肥最嫩的地方露出来，老老实实让他吃，可劲儿造，不限制。清朝乾隆年间，烟台福山那边有个读书人写了本扯闲板的书啊，叫《秋灯丛话》。这《秋灯丛话》里边也有这么个小故事，讲的是这个老虎拍马屁。老虎拍马屁，老虎怎么拍马屁呢？话说有这么一位樵夫啊，进山砍柴，离着老远就看见有一只大老虎，连跑带颠就奔他这儿来了。那人肯定惹不起老虎啊，惹不起怎么办啊？俗话说惹不起躲得起，那就躲呗。躲哪儿去？老虎不会爬树，这事儿您都知道，就是因为当时猫这个教他的时候留了一手没教他。樵夫呢看见老虎奔自个儿这儿来了，索性就往旁边大树上一窜，藏起来了。心里想等他过去我再下去呗，我接茬砍柴是吧？咱们井水不犯河水不就完了吗？
没成想老虎直眉瞪眼冲着这棵大树就来了。细一看啊，虎嘴里边还叼着头梅花鹿，已经咬死了。老虎跑到这大树底下，把树撂下，摇头晃脑前后左右撒么一溜够，大概那意思是想看看周围有没有人。撒么完了以后呢，这才伸出爪子来跟地上刨坑啊，刨了这么个浅坑，把鹿放在里边，然后屁股朝着坑，后爪跟地上又挠了几下，划拉了点干草树叶什么的，把鹿给盖上点，反正就是猫盖屎那套流程吧。哎，您都见过。老虎走完了这套流程以后，又朝周围撒么撒么，哎，乐不劲儿的屁颠屁颠的跑了。樵夫一看这架势，心里一合计，那我就别拘着了啊，我这给谁省着，我得着吧。这赶紧从树上爬下来，就刨坑里那只鹿。哎，也就不到10分钟的功夫啊，刚把这鹿刨出来，这老虎又回来了。樵夫一看这意思，那就照方抓药呗，我连人带鹿还上树呗。爬上树一看，感情这老虎这趟啊不是一人，还带回来一位。带回来这位呢，就是《山海经》里边说的那种神马伯。老虎跟前面带路啊，小碎步紧倒，点头哈腰，一步一回头，那意思就是说，哥，您头了走啊，您头了走，您头了走啊，这回我可讨着好玩意儿了啊，说这个自己没敢动，特意给您留着呢。您再看那匹神马，不紧不慢，迈着4方步，小脸一扬，嚯，特不来哉那架势哈。俩人走到大树底下，往坑里一看，哟，老虎傻眼了，当时哆嗦成一个了。为什么呢？鹿没了啊！这让神马白跑一趟，那怎么跟大哥交代呀？这时候您再看那匹神马，先是瞪了老虎一眼，然后朝着坑里头轻轻那么一努嘴儿。老虎呢，服从命令，听指挥，当时四仰八叉躺坑里了。那老虎躺坑里了，神马也没着急吃，又朝他一努嘴儿。老虎得着指示以后，赶紧换了个姿势，两条后腿交叉着盘起来，脑袋呢往嘎吱窝里一扎。神马一看这架势，乐了，哎，挥挥打俩响鼻儿，这才甩个腮帮子，打开里外套间，开始什么？吃老虎。哈哈。樵夫抱着那头死鹿坐在树上，看着神马吃老虎，心里直犯合计啊。你说他让老虎摆这么个姿势，到底什么意思呢？合计来合计去，脑洞一开，好像有点明白了。这匹神马呀，8成老家是德州的，喜欢吃扒鸡。嗨，这是瞎琢磨。神马吃老虎这事儿肯定是瞎编的啊，您听个乐，不能当真。话说回来，养马圈里边啊有这么种说法，说是《山海经》里边说的这个伯，也不能说是纯瞎编，一点影没有。这种神马的原型可能就是汉朝那会儿特别有名的汗血宝马。汗血宝马古时候还有个别名叫伯马。2000多年以前，汉武帝手底大将军霍去病带兵领队北征匈奴。匈奴人里边呢有个小部落特别会养马，而且养伯马。后来干脆把伯马当成老祖宗那么供着，管自己这个部落就叫伯马部。匈奴的大部队让霍去病啊这打零散以后，这个小部落也就投降了。汉武帝挺够意思，跟今天甘肃宁夏那边贺兰山山根底下批了块宅基地，让这匈奴的这些人都住在那儿接茬养马。贺兰山的这个贺兰最早就是从古代匈奴语里边划过来的，就是伯马的意思。稍微再往远点说，蒙古那边有个地方叫阿拉善，这2年玩越野车特别有名啊。阿拉善、贺兰山，哎，您可以自己跟嘴里边来回咕的几遍啊，发音是不是有点像啊？这阿拉善在蒙古语里边也是伯马的意思。你瞧，今儿从这猫驴子开始聊，一直聊到汗血宝马。哎，这马的事儿当然了，我最爱聊
啊，今儿这时间呢到了，下回吧，下回咱单门拿出一集节目来，专门咱们再聊聊汗血宝马的事儿啊。得嘞，今儿到这儿。